其实去年底开始啊，从中二补选之后，大家就在讨论我的角色，所以我们做过8次的民调，从现在来看有两个很清楚的一个现象，就是如果是对比，民进党不管是我或陈时中选，我们是第三名，但是沙卡都啦也没有说输很多，对，那我跟陈时中几乎是一样，但是你如果去看互比啊，也就是说，如果就林佳龙跟陈时中两位，你会觉得谁比较适合当我们台北市的市长？其实从大概2个多月前，我就差不多领先很多了。领先多少？比如最近这一次有1800个样本，就是35比19。如果这一站我没有上场，去投球啊，或者是我打几手，那我就往下一站去准备。你下一站呢？那我一定是在那个团队里面。同样的，成功不必在我，成功一定有我。至于我的角色适合啊，是放在哪里的战斗位置，这个是开放的。年底的2022，了解，我们就由别人上场，那我去准备下一个战场。我有坐轿，我就把它选上；我如果是抬轿，我也会尽力。好，那么在关心柯文哲之前啊，因为侯友宜啊，在这一次的这个恩恩案，那么可以说受到重伤啊。那当然啊，对手是谁很重要。我想请教一下义夫兄，外传是罗志正是吗？他是名单中人选啦，我听到的是还没有最后决定啦。当然潘孟安被提及，但潘孟安不会北上来选，那现在党内有一种声音是回过头来是说要不要再劝林佳龙回新北选，所以回来回去又回到原方案，陈时中选台北，台北，然后劝林佳龙是不是考虑到新北选，然后如果林佳龙也不选的话，那罗志正的机会大概也会相对提升。那这三个谁最强？三个谁最强？我可以说我最强吗？我新北市民，我决定投给谁？我最强。这里不是综艺节目、啊。我坦白说一句话，还没到周末，好不好？坦白说一句话，现在在看的是侯友宜。我到目前为止，我认为侯友宜，我只能说到目前为止哦，后面的会有会不会又有什么新的变化，不知道。到目前为止，我觉得侯友宜还是一个很难打倒的人，还是很难打倒的人。但是能不能像2018年还能够狂胜29万多票，将近30万票，我觉得这个就值得打很大的问号，另外，刚才我们谈领头羊，2022年侯友宜的领头羊的角色会逐渐萎缩。第一个，你必须要新闻性，兼带你的外溢效果是正面的，你不能说我找一个领头羊出来，外溢效果是负面的，那全党还选个什么？但是目前看来，他的新闻性纠缠在他的负面处理事情上，这样一个角色持续走下去的话，当然很多人都要舍弃他，不会让他当领头羊。我觉得这件事情，我先从侯友宜的他自己看的角度来看这件事情，已经卖定行功，就如同刚刚义夫讲说，我上一届赢快30万票，对啊，好，这件事情让我少掉20万票吧，我还赢10万票啊，我打打啊，不一定了，少20万票，如果是投给对方的话，来回差40万票就输了。侯友宜忘记一件事情，现在是2022年，不是2018年，整个大环境不一样，你忘了2018叫做汉子、燕子跟秃子，这一次不一样了，这一次卢秀燕在台中，也是自己够自己了，侯友宜这件事情，他的评估，他认为他新北市应该还会连任，但是因为民进党还没有提候选人。民进党如果提一个候选人够强的话，其实是可以威胁侯友宜的。这件事情对侯友宜伤什么？侯友宜你在新北市当7年半的市长，现在当了3年半的副市长，当3年半的市长，你过去日子过太爽，你几乎没有被媒体检验过。这件事情会大家开始会很严厉的，也不是讲很严厉，就是用一个直辖市长的标准来检验侯友宜。比如说以前侯友宜讲过的话，做过事会被翻出来检验。以卡扎班共轨说新北的治安我来扛，治安不好不是警察局长下台，是市长下台，治安汇报是地方首长要开，结果刚好最近新北市砍人的，棒球队出来打棒球的，持枪抢劫的，
这些事情，大家把跟以前侯友宜讲过话拿出来对照，他就做是一个检验跟一个对照组。嗯，这个对侯友宜会不会伤？而且我跟你讲，这是来凶，同时呢，一起慢慢啊，凶，不是讲一概哈，让你民调掉个30%没有，你这次掉个5%，明天掉个5%，后天掉个3%，那干你得，你就有可能会输掉。我觉得侯友宜，你这些恩恩的事情如果不处理完的话，其实你不要讲说2024选总统，你今年市长能不能够很顺利的连任，恐怕都还会有变数。那民进党谁来选比较好？目前还没有确定呢，还没有确定呢。那好，谁是强棒？最近比较少讲到的那个比较强了。最近比较姓氏笔画比较少的那个了。姓氏笔画，谢谢。我想民进党会派出一个最强的，然后不管是哪一个，一定会是最强的。不过侯友宜这件事情确实变成他的，恩恩已经变成侯友宜的一个破口。因为过去，侯友宜在新北市的执政的3年多来，其实包含很多的议员来讲。他们对侯友宜质询的所有的案子几乎都没有办法上媒体。昨天还有一个这个新北市啊，新庄有一个公园居然要变更成公墓用地，这一件事情，公园哦，要变更成公墓用地哦，你看媒体有没有报？差一个字嘛，大家有注意到这件事情吗？没有，没有，没看到这新闻。我跟你说，因为侯友宜一手掌握媒体嘛，但是大家都没有报，你就看不到了嘛。那可是恩恩案这一件事情，哎，这个为什么我看到？因为媒体就有出来啦。这件事情其实会变成侯友宜的一个破口。那这3天的这个治安的事情，其实开始媒体也大爆了哈。比如说那个新庄的民安有一个这个小火锅店，居然有人闯进去砍了人，砍了2只手指头，然后血流满地。这些事情其实对侯友宜在媒体曝光上面大家都看到，所以对侯友宜来讲，其实他都压力很大。结果压力很大，一样呢，震怒。震怒而已，可是处理方式是什么？你要负责，你到底要怎么负责？所以就有民众讲说，你的负责就是下台，离开你这个位置就是对我们最好的负责。事实上，我觉得这件侯友宜这件事情真的会成为他一个从政以来一个最大的一个危机，而且可能让他真的就算今年年底连任也是惊险连任。2024年应该是总统梦碎。因为我有一些住在新北的朋友是完全跟政治没有什么太大关系的，经过这一次的事件，他就只说了一句，我现在对于19会来未来，我现在很存疑耶。我刚刚好，我听了那11卷那个录音档啊，我才觉得新北市政府里面的行政系统非常有问题。是，我说起来，我觉得有一句话叫做监狱其外，败絮其中。外表看起来，感觉宣传得真好，内底一个出问题了，甲看，哇，那这严重呢？怎么可能？就是内部已经防疫2年多，连一个所谓的专线都没有，怎么可能119还要打总机，总机再去转应该要转的人？整件事光这一点就完全没有办法接受。然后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我觉得他才会让一般的新北市民突然意识到说，原来我们一直看到外面好像他多厉害多好，但事实上完全经不起检验。而且更可怕的一件事情是，他是用蛮横官僚的态度来对应人民的声音。这件事情会让人民会觉得好像我们又回到了一个威权时代。所以这件事情我觉得会是让为什么这一次民调出来新北跟中和竟然是本来的铁票的蓝区，新店跟中和竟然会变成是铁票的蓝区，不满意度远就会高于满意度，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警讯。侯友宜在2018年拿到了116万票，赢得苏贞昌29万票，我觉得那是天时地利人和。因为2016年参议员刚上台之后，刚刚中央执政有点慌，有点乱了，包含一例一休啦，年金改革啦，社会冲突很多，所以那一次2018年，民进党是从13个执政县市降到6个、但你不要忘记。2020年，蔡英文在新北拿多少？139万。然后那个韩国瑜拿到95万。所以民进党在新北不是没有实力，所以我觉得今天民进党只要派一个不弱的这个候选人，我认为是有机会的。而且侯友宜不可能再创下2018年的116万，我觉得那是他的顶峰，那天花板啊。那侯友宜肯定是想把这场选战用冷处理，就是什么事情我都不回答，你们怎么问我，就是金刚不坏之身。
所以一定要找一个有攻击性的，有制造话题的，能够戳破侯友宜谎言的，要逼着他一定要面对问题。所以我觉得民进党要慎选。如果你他冷，他温温的打，你温温的打，那就优势被他拿走了。对，他越温，我们这边越要逼他，逼他表态。所以我觉得这是民进党的一个重要战略。好，那接下来我们来关心这个台北市因为这个台北市从2016年。这个柯文哲市长把重阳敬老金停掉以后，那么很多民意都要求要恢复，那柯文哲一直拒绝。可是呢，柯文哲现在因为台北市政府的这个自治条例已经过了，你非得做不可。蒋万安说你要做啊，结果他说，因为那我要去借钱呢，要举债呢，那可是台北市的预算一年是1700多亿。重阳敬老金才占7亿，千分之4、所以呢，蒋万安才说：“天哪、台北市的市大实在有够可怜，安尼被欺负把举债啊债留子孙的罪过让长辈去扛，就为了一个人一年领个1500块重阳敬老金，你不是情绪勒索吗？”来，我们来看一下。力拼台北市长的蒋万安合体战斗蓝，和中广董事长赵少康联手开新节目，要强化空战论述能力。毕竟柯文哲已经替接班人黄珊珊隔空点名蒋万安开战。蒋万安有柯文哲聪明吗？蒋万安有柯文哲身体好吗？蒋万安有柯文哲这种强大的意志力吗？那一代最代表情绪，要有那掌握执政，我跟你讲，三年要一代肌肉了。柯文哲一向自豪智商157，这回更拿智商体力当攻防焦点，暗讽蒋万安意志力比不上自己。靠的绝对不单只是个人的智商、体力等等。而是受到选民的托付跟信任，似乎看不下去蒋万安回击的火力还是太温和了些。赵少康抢下话语主导权，炮打柯文哲。如果选智商，柯文哲也当选不了台北市，那智商高的很多。那如果说都是靠智商，那爱因斯坦早就应该当美国总统了。你智商越高，反而可能那个越看不起别人。我也做过智商智力测，我也是天才，我有讲过吗？赵少康强势反击，柯文哲毫无建树，北市蓝白竞合激烈角力，敬老金发放问题也是连日来交锋重点。这是预算重分配的问题，不要拿举债和摇事情。不是，一个预算出来，然后我们就可以生出一笔新的钱。必须要去做合理的配置，所以我觉得不需要口水战。蓝白从智商吵到敬老金，不断开辟新战场。眼看黄珊珊民调步步进逼，蒋万安合体战斗蓝，披白打绿，加强攻势，避免弃保操作不成，反面临边缘化危机。好，那么简议员在这里，我想请问，拿7亿出来发给这个长辈重阳敬老金，钱没法度呀？对于台北市来讲，7亿绝对不是问题啦，因为我们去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本来要给长辈的那个搭车的那个480块就没花掉。柯文哲后来在年底的时候追加预算，追加了总共花了这个7亿多的钱，就是重阳敬老金啊。去年花给长辈就一人1500，放在哪里？放在悠游卡、敬老卡里面。顺便帮他的这个子弟兵、他的这个网军头子做生意嘛。你也得悠游卡的行李都弄回走嘛。所以如果去年可以发7亿，我们今年为什么不能发7亿？去年都不用举债，今年发7亿为什么要举债？所以我觉得柯文哲要讲清楚嘛。对，我要跟大家报告，为什么这一件事情会成为一个柯文哲绝对要坚持，就是他偷偷发，但他也不要用重阳敬老金发。他去年发这个叫做敬老爱心，敬老爱心金，就不是重阳敬老金，叫这个敬老金哦。他因为他之前哦，在停掉这个重阳敬老金的时候，他曾经宣示过，他说我这个政策呢一定会让各个县市的县市长跟我一起会全部把这个重阳敬老金停掉，没有人跟进，就没有人跟停掉啊。所以这个长辈越来越多的抱怨，每年都有抱怨，只要每年重阳节一到，你知道我们所有的议员站在那边去参加重阳活动的时候，有一个长辈曾经就指着我的鼻子骂，我在那边支持的时候，他就站在我的前面说：“议员，你为什么把我1500删掉？为什么你没有跟柯文哲讲说那1500是我的？”我告诉你，我们总共被骂了7年，
我们在刚前面的一两年的时候，其实我们真的帮着柯文哲去说服大家说，好，你省下来的七亿，如果你真的能如你预期帮长辈做好更多的老人福利，或者是老人措施的话，那很好，那到了长辈会有感受到。但七年结束之后有没有？没有啊。所以长辈才会觉得说，你对我也没有比较好，然后处处又在骂我，甚至你在教你的子弟兵的时候去说服长辈的时候还说我们是贪婪的老人，对不对？然后所以对我们来讲，我们的压力也越来越大。那我想请教方老师，你干嘛蒋万安对这个事情的回应好不好？我觉得回应就是很温和嘛，哦，温温的嘛。那如果是你，你会怎么回应？就把该给老人家的钱就给老人家啊。刚刚苏培讲得很清楚，就是我来讲吼，我来做，我发给你看，对吧？我唔免举债，咪三句话就好啊。不，我觉得，我觉得柯文哲哈，他一直在操作一个就是年龄的对立，嗯，因为他觉得就是说，世代对，世代的对立，嗯，因为他知道他的支持者是年轻人，对。其实我跟你讲，那七亿你刚刚讲过吧，台北是4%啦，嗯，的预算九牛之一毛啦，嗯。怎么哪边省一省都可以挤出7亿了？嗯，啊，以前就不用举债，以前就可以有，现在就不能有。他的意思就是说，哎，年轻朋友，我是不让你们再留子孙哦，嗯，否则你们的钱，你们将来你们都要扛这个债，这个债扛不完，这老人家每个月领这些啊，这些啊，我们这个给他们这些经费，都是你们未来你们是受害者哦，嗯，我被帮你们解决问题哦。所以我宁可被这些老人家骂，我也要让你们不会再留子孙。是，柯文哲就是在玩这一招嘛，然后让年轻人觉得，哦，柯文哲很棒哦，帮我们守住了金库。可是这样老人家对他也很不满啊。对对，所以说，但他觉得年轻的票，年轻的票会增加啊。嗯，啊，老人也死啊那样。对啊，这个会凋零啊。他有精算过啊。哦，他一定是得比失多，他才要嘛。嗯，那你不觉得这样很邪恶吗？很邪恶啊。他一向不就这样吗？嗯。所以我真的必须要讲，这个已经不是说，如果真的台北市已经是啊，厨房已经没有米了，嗯，那我们可以体谅，是有米的，就是我故意要制造这种年龄的对立，我觉得这是最不应该，最暗黑的政治手法。好，因为蒋万安啊，他讲的是真的蛮温和的，一共啊，花王从老敬老金是对长辈基本的尊重，这是预算重分配的问题，不要拿举债来混淆视听啊，你不要对老人家啊这样子情绪勒索，我讲啊。我都未去甲讲遐咧，我来讲，我做，唔免举债，教化，对不？讲完这话，我听完哈，大概五分钟就忘记他讲什么，因为实在是完全不在我的脑筋，我的大脑完全不会有任何留下记录，记忆力退化，老师你补一下啊，对啊，那听完就索然无味啊，那喝白开水，喝完还说，哎，请问你三个白开水，我讲完呢，我做给你柯文哲看，对啊，这有什么难的？对啊，对不对？好，然后呢，柯文哲还讲。他这个酸蒋万安啊，说蒋万安，我明白的跟你讲了、啊，蒋万安，你有柯文哲我聪明吗？蒋万安，你有我柯文哲身体好吗？蒋万安，你有我柯文哲意志力这么强大吗？我要希望了，蒋万安今麦几岁？四十出头了，43嘛，我也记43嘛，阿伯60几啊，对对，不过挑战你体力哟、哦，嗯。志哲，你是发言人，你这个你这口气你吞得下去吗？我是一敌小组的召集人，建议国民党办一个5公里长跑比赛，没有还是要比长，叫他们两个人来跑跑吧，五公里哪够啊？不是柯文哲是在跟他包跑啊，柯文哲是在跟蒋万安呛香，他可以北高一日啦。嗯他的意思是说我可以骑脚踏车北高一日，你行不行？嗯、好了，这个我有信心哈。这个我先讲敬老金贴，不是有信心，你要马上跟柯文哲下战帖嘛。我立了叫你跨过，哎呀，好了，适当时机好不好？这样子啦，第一个我先要讲哦，敬老金贴，我觉得柯文哲。很简单啦、啊，沽名钓誉、假清高啦、坦白讲，这个敬老津贴，坦白讲，蓝绿在这个台北市议会都已经支持了，而且没有违宪之余等等，该发就发。结果他现在把什么牵扯到什么啊？举债，那你要告诉我这个什么？你要发的话，对啊，举债怎么办？等等。当然，一个是情绪勒索，第二个是混淆视听。大家都清楚，过去发也没举债，对，而且他自己发了4.5亿的敬老爱心储值金。事实上，我特别做前几天就把它查出来，也没举债啊，而且那总经费是7亿，对，总经费高达7亿。那再来，就是说这个占整个这个敬老津贴占整个市政府的预算比例非常之低，4%嘛，再不济啦，你还有第二预备金，你市长个人小金库。孔毅哥刚刚讲的对，结论应该是
这个柯文哲不发，蒋万安来发，是没错，我也支持啦。不过因为每个人有他的个性啦，他表达的方式啦。那当然这个万安还是有说他要发，可是就是说的语气可能不是这样形容。哦，一读册人就对啦，较温和，反正粗鲁人讲的较直接。这比粗鲁跟读册的问题啦，这个性啦，较斯文淡薄。拍摄啦，拍摄 ，Hello， 主持人，你是议题小组的召集人呢？是，你要设定议题呢？是，你这么议题叫卡你啊呢？是，伊这么给你条件啥？你比我聪明吗？那少比赛比起来比赛哦、喔。对，蒋万安跟他比赛聪明嘛？是是，对不对？不然来智力测验。没有没有，蒋万安，你有看过柯文哲被智力测验吗？定啦，那你们都有话题。对、啊。不来身，你蒋万安身体有我好吗？有我柯文哲好吗？一日双打，来回两次。是洪一哥，这又考验体力，又考验意志力。一提到你敢不敢设定啊？洪一哥，我真要回答这个事情啊。是的，这个事情很有趣啦，因为我昨天看到这个新闻，我说哇，这个兵啊，你到底有没有聪明啊？身体有比我好啦，哈、然后甚至讲说黄珊珊训练有素，对啊，他有这个什么，这个有训练过、磨练过，哈、有纪律的训练等等。第一个我要讲，我心里想说，哎呦。啊、下一次是蒋万安要跟柯文哲选市长你、啊、为什么要跟你柯文哲比、见鬼了，柯文哲你自己是要少年你跟柯文哲比，蒋万在黄珊珊才会不见了、啊、是啦是啦，但是我说对手要先确认清楚嘛、哦、那再者坦白讲大家都知道柯文哲这七年多、经营这个台北市，在各种媒体的评比、施政满意度上、都掉卡背、都是后面不及格的，那我意思说，你有什么？你怎么好意思、要跟蒋万安比什么？比聪明、比身体，比聪明，比体力，比体力，比意志，比无为不为。那我意思说，你几乎快被市民这个逼不及格、淘汰的人。那再加上他现在就加持说，你看黄珊珊得要混，得要训练之下四年，这个副市长怎么样多好？我心里想说，你自己不及格的人。我跟你讲哦，你吼北高一日双塔，你也敢讲？讲吼，袂使中途偷绕跑去坐车哦。对，然后不要下来的时候还被人家扶着，然后才能去上厕所。袂使绕跑中去坐车哦。好，袂使作弊哦。然后呢，我们来全程监控。一个礼拜跑一次，下礼拜再跑一次，看你体力偌好。那加进来一日三塔，最后进到那个塔，不是嘛？因为你是议题设定小组，已经嘛给你下战书，你都还没下，你不到话题，然后又比体力又比意志了啊，对不对？不是他你刚登一个蒋万安，他担心的是蒋万安真的全输怎么办？应该不至于啦，没啦没，拜托哎，差一点会全输哦。柯文哲已经发球了，哎呀，你蒋万安，我们都打排球，我球过了，我们叫杀球，对，结果他没有杀球，他球丢到旁边，这个议题小组，人家已经发议题给你，要不用议题打回去啊？怎么样呢？轻轻的举起，高高举起，轻轻放下，你完全没有跟着议题走哦，所以柯文哲已经在主导这一场市长选举了，他现在俨然自己是主角了，所以我说哈。蒋万安就是一杯白开水。我们平常你请我喝咖啡，我也喝，这咖啡不错。请我喝茶，那个茶很回甘。没有人说请我喝白开水，说你觉得开水好不好喝？开水就开水嘛，就没有味道嘛，看起来就是。所以我觉得蒋万安如果这样下去不是蒋万安请你喝咖啡，你喝了以后说，这是开水啊。你看这样就有话题了。他请我喝咖啡，没有喝开水，这是有话题了。那但是。蒋万安是没有味道的咖啡哦，没有味道的咖啡，那就不叫咖啡了，对吧？对，所以我觉得今天哈、如果他还继续打下去，他会被边缘化，那如果哈、到时候国，难怪你这么认算，唔敢喊你下。对，我这是洪一哥，这我一定要讲了哈。就是说，大家当然批评，有些人会认为说啊，这个蒋万安好像比较温啊、比较斯文啊等等。那你看嘛，他现在有一定的支持度，而且坦白讲，目前为止还是领先。我要讲的就是说，大家对于蒋万安的期待或对他的人设就是如此。我意思说，你要叫他讲啊，跟这柯文哲喷口水，他两个都要对下这无为不为。我干嘛也不像他，也不需要了。那当然，这个蒋万安今天还是有
对这个还是有回应啊。他一说，当然人要谦卑啦，哈，这个什么这个很饱的这个稻穗哈也累累掏累累啦，哈，不需要再张牙舞爪等等啦，哈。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你是说蒋万安上山拜佛吗？好了，我这个我同意了，坦白讲。我是说，大家可以敬请期待啦。我认为，就是说议题，我认为要切啦。该强硬的议题，我认为是大是大非的议题，我认为万安确实要更强势，要更展现强硬的态度。哦，那至于我认为这一种，你刚给你下战书，我立马给下战书，那要进。下一个他不敢的嘛，这变口水战了嘛？怎么会？对，会啦。我就在未来在一些比较市政专业议题上，我们的确我们会来主导了。你看，来，我接下来我们看赵少康的反应。赵少康说啊，选举又不是靠智商，有时候智商越高，反而可能越看不起别人。这我同意啊。再来，他又说，如果选智商，柯文哲也当选不了台北市长啊，因为智商高的很多。台大医学院医生告诉他，医科一对智商一六级。卖工医生啦，智商不一定是医生上管啦。外公我也不太清楚，智商嘛就管了啦。赵少康也说，他也做过智力测验，我也是天才，我有讲过吗？还是讲出来了。我跟你讲哎，我是天才老师嘞。他说，我也是天才，我有讲过吗？我从来没讲过嘛，讲这个很无聊嘛。选举应该要看能力、看魄力、看远见、看组织、看沟通能力。赵少康说，他每天见过大巨蛋都很生气，已经从白色变成黄色，顶部更变成黑色了。来，联盟。不过我觉得哈，这个就是为什么你从两个人对这个议题的反应，你就看得出来哦。这个蒋万安的民调为什么跟黄珊珊拉不开？对。就从双方的支持者角度，今天如果你是这个白粉支持柯文哲的，你听到柯文哲讲这个话，你会不会觉得很高潮很爽？哇，这个话太猛了！然后马上那个网路上网军开始做图卡，开始做哈，选包括柯文哲现在做搞来了，你看一日攻击的那个花敬群，下标题柯文哲不要看，花敬群不要吵，对，你都想到我，你看。所以说你下好标了。选举当然不是只看这个，但是这个事情在选举的宣传上，在文宣战，在网路战，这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就是说你讲的好当然很重要，可是你讲的好都没人听到，那你等于没讲，知道吗？所以我真的觉得刚好，因为指责是议题小组的嘛，就当然指责也没办法改变蒋万安的个性。不是，可以回去建议嘛。对，我觉得就是说你在这边讲他就有压力。你不能去逃避柯文哲的挑衅。对。我想柯文哲也够醒醒的呢，扔头轻棍，柿子挑软的吃。他挑衅你，你正面回应他，下次他就不会再挑衅你了，这个议题就结束了。对，你看一脸刚有个共啊，我跟他比聪明他也不敢啊。我跟他比体力，他也不敢啊。他还要年轻我20岁。对啊，他你干嘛听你？其实我觉得最重要一件事哦，你光看就是柯文哲讲的这三个，你比我聪明吗？你智力比我高吗？你比我健康吗？你意志力比我强吗？光这三点你就知道他眼里多看不起老人家。因为老人家对他来讲，你知道吗？他会认为你要比我，就是你是一个聪明的人、健康的人、意志力的人，你才是这个社会上感觉上是相对来讲我们社会的栋梁，但是这就是为什么他对于很多的政策，对于老人家的政策完全不站在，因为我觉得他某一种程度上，他觉得老人家是应该要被社会给淘汰掉的。哦，恐怖！对，你不觉得他讲话，不然谁会有一？那所以他怎么看他爸爸妈妈？然后爸爸妈妈可能不一样，因为他觉得把他生出一个天才，这么天才，他这个人是没有同理心的，所以他的看人家的角度就是用这种很奇怪的角度来看。我讲一句实在话，我如果是蒋万安，我就直接跟他说，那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一个这么聪明、这么健康、意志力又这么好的一个市长，做8年下来始终是最后一名。对，讲得好，不是就好了吗？都掉桥位。对啊，就是各位调查会，而且就是说，你柯文哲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你看到你好像那个白雪公主的母后一样，照个镜子啊，我真的是漂亮啊，我真的是天中一名，我真的是很天才，我真的身体好健康，我可以跑双塔。但他忽略了一件事情，关我们屁事啊，关我们台北市民什么事啊？我们台北市民要干嘛？我们台北市民要你做出好成绩，要你市民如亲。市民如此，那结果你做出来什么呢？我们不要讲其他的，我们光是用一个社会住宅来讲好了。你说8年5万户，就从头到尾到目前为止真正动工的
其实大概在他任内自己动过大概12000多户、嗯，然后呢，他自己又讲说啊，这个很困难啊，什么什么，啊、所以啊，怎样啊，我跳票那个啊，蔡英文的几年20万户一定也跳票，嗯、啊，你把你自己的事情讲好就好，你去牵扯到别人干嘛、嗯？所以我要觉得就是说，柯文哲其实他向来是这样，他永远都是最好的政策就是攻击，嗯，你攻击灾啦，你都马把他捅高啦，他根本其实施政的来讲没有很厉害。那我会觉得某一种程度上，蒋万安这也是一个很大的危机。我们都知道，你出来不管是任何场次的一个竞争、嗯，人家跟你比什么，跟人家用跟你比文的，你就比文的、嗯；人家跟你比武的，你就比武的。难道说今天人家跟你比武的，你说哎，拍谁？我是文组的，我没有办法跟你比武的，不可能嘛？来，那另外柯文哲也说了，大巨蛋我任内哈、哦、没有办法这个开幕，是中央在卡我哦。那么中央有没有卡他呢？来，我们来看一下。所以我的结论是这样的，今天的标题花敬群不要逃。台北市长柯文哲点名内政部次长花敬群不要逃，起因是大巨蛋原先预计今年10月试营运，宣告跳票，让柯市长怒杠中央。花敬群反击，北市府是地方主管机关，应清楚说明大巨蛋避难层的认定，但去年4月送案至中央后，直到今年3月24号，北市府才明确说明，中间耗费一年的时间，市府自己要打屁股。花敬群不要逃。台北市政府直接挑战你，我们公开办记者会，大家把数据全部拿出来讲，不是只有大巨蛋哦，还有社子岛，还有大安北段。柯市长怒气满点，从上午骂到下午，不认市府有问题，还派出副市长进一步说明。2021年4月，市府送出避难层第四次变更，9月内政部要市府提出解释说明，11月跟今年3月，北市府两度发出公文，耗时超过一年，质疑中央就是刻意卡蛋。针对大巨蛋的防火性能设备审查，其实是何等的重要。柯文哲柯市长，这个事情如果可以草草率率您说的就算，那未来参加这个巨蛋的任何活动的民众，他们安全在哪里？并非中央去阻挡这个案子。花敬群态度也很强硬，大巨蛋变更设计与原先申请的不一样，当然要做相关测试。北市府内部的行政程序跟不上柯市长的任期，这只能怪自己。毕竟大巨蛋安全无法妥协，时程谁卡谁，双方都不让。但柯市府不止一项跳票扯中央，当年高喊的公宅8年50000户，现在也拉总统下水。8年50000户跳票，那小英8年20000户有没有跳票？北电跳票，现在8年20000户就包括我的8年50000户。那我说跳票，你当然你也是跳票。市长竟然不向市民道歉，不向市民黑犀利，还胡乱扯民进党的支票、蔡英文的支票，不要为了帮自己卸责而牵拖别人。8年前喊出改变成真，那到现在跳票又怎样的这种态度，真的是很让人家失望。应该要面对选民，要去好好说明的，而不是怪东怪西。从公宅数量到大巨蛋，柯市长的承诺双双破局，也让议员炮轰，没跟市民说声抱歉，反倒在拉中央替他的跳票背书。被柯文哲点名内政部次长这个花敬群你不要逃。花敬群说，台北市政府去年四月才把大巨蛋避难层认定的案件送到中央来，但直到今年的三月才明确的说明同意修正，把地面层地下一层认定为避难层，中间耗时一年，市政府自己要去打屁股，是你拖的。那我想请教一下年晃，到底是什么人说的道理？其实这个内政部营建署跟消防署都有公文可查，因为往来都有公文，很清楚。花敬群讲的是所谓的避难层，因为原本的避难层是说你要从这个，因为大巨蛋的设计是我们如果假设我们进去看棒球的话，我们看棒球其实是在地下室，那你要从地下室一直可以达到顶楼，但是当时在送的时候呢，因为没有办法达到顶楼，所以内政部一直没办法同意。后来这个远雄跟市政府就讲说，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把 B1 跟地面层，当作避难层？好，你光讲没有用啊，你变更，你远雄要变更要市政府核准，市政府核准之后你要把核准的文送到内政部，内政部才能依照你新的来审嘛。就花敬群讲的没错，那时间点都有公文可查，你是今年三月才送的啊，你叫内政部三月送隔天就要准吗？好，这是避难。另外一个消防署的部分是卡在哪里？排烟模拟跟防火避难，这是远雄自己一直改一直改，
你知道远雄改到最近一次送件是什么时候吗？今年六月八号，远雄还在补件。防火跟排烟模拟重不重要？重要啊！我们当时大家支持大巨蛋，就是公安最重要啊。给我你自己一直拖，然后你现在送了之后，好像就我屁股一拍，就跟我没事没关哦。好像柯文哲的感觉是我今天送，明天内政部就要准。你明天如果不准，你就是在卡我柯文哲，你这个卡让我任期内没有办法完整的可以启用。其实我告诉你，柯文哲，你的任期内大巨蛋无法启用，也许对你来讲是一件好事。嗯，因为说实在，这个大巨蛋以后真正启用之后会发生什么事，谁都不敢讲。是。那如果你任内，你要不要负责？我相信他一定不会负责。义父兄，那柯文哲这么瞧不起蒋万安怎么办呢、啊？我觉得蒋万安最大的问题、哦、是他的语言跟他的性格、啊嗯、我常讲一句话、在三个礼拜前国民党内有一句形容词叫佛系 F4、啊嗯、哼哼，当然我们之前就说佛系选举有没有、嗯、佛系 F4、啊、基隆新北台北桃园、嗯、指的就这四个嘛。那当然党内对个别候选人的选举模式可能不太清楚，因为谢国良不想热，谢国良的基隆的选举他是不想热。那其他你看起来呢？要么侯友宜现在陷入恩恩案的负面效应中嘛，张善政几乎看不到他的新闻。嗯嗯嗯。那剩下来大概只有蒋万安大概撑一撑吧。但是你蒋万安在很多事情上面的回应哦，就让人家觉得你到底是在跟谁讲话、嗯、你现在是要跟人民讲话、欸、不要讲一些人民听起来就觉得哇听不下去要走人的那种话、嗯、这是他最大的问题。很多人在说、啊、如果陈时中来，柯文哲跟陈时中对打怎么样、嗯、然后那个蒋万安会被边缘化。对不起哦，蒋万安从来都不是被边缘化，蒋、嗯、万安是自己把自己边缘化。谁把他边缘化？如果就像你刚才说的，或是你跟他讲说，你就直接跟柯文哲挑战啊，你就直接跟他对干，那谁能边缘化他？一个月内 我跟你一日双塔，那谁能边缘化他？谁能边缘化他？啊，就是反正什么事情他回应完了以后，大家要真的是回应完这个小时回应完了以后、大家问你的时候你说等一下我要 Google 一下、完全记不得、那谁把他边缘化？是他自己边缘化自己的、啊啊、他应该怎么出招啊？他怎么出招啊？指责一些建议啊，他是议题小组的召集人、欸、其实我说实在话、根据我对蒋那边的了解、能够影响蒋的也不过就那两三个人嘛，因为这一群人被蒋万安周边的人说，你看你看蒋万安就被那一群人包围了，那一群人把他妈那圈起来干什么，那一群人听到以后就、好啊，那没事我们不过来了，有事要找我们大家再来商量商量、怎么会这样呢？然后去拜会里长不通知议员的、议员在议会里面私底下也是骂得要死啊，奇怪那那样呢？对，所以他的选举模式从头到尾都很奇怪，他的用词用语完全不接地气，他面对批评他的人的回应软腔软调，让人记不得，没有一点的激情，记得一件事，选举最终是在挑拨情绪，要让人民的情绪在投票前拉到最高，过去投你那一票，你认为蒋万安可以拉人民的情绪吗？完全拉不动，完全拉不动。如果转过来，柯文哲、黄珊珊，如果陈时中，都拉得动的话，如果都拉，也拉得动的话，因为蒋万安没有就很危险哦。因为蒋万安没有情绪，换我们变有情绪了。所以啊，他会说人家情绪勒索，自己没情绪啊。好嘞，好。柯文哲今天说啊，啊、2024年选我当总统，才能够打破蓝绿恶斗。好，那这样讲啊、这个有没有道理？另外，那今天最新的民调，赖清德、侯友宜、柯文哲谁领先啊、那陈时中他的民调现在状况如何？等一下我们去讨论，先休息一下。好，那么柯文哲啊，一共这里我们啊、这个蓝绿恶斗，所以呢，台湾啊，
必须重新成为一个合作的国家，而不是一个分裂的国家。所以呢，要选他在2024年当总统。然后，可是以过去跟你讲过，讲啊，台北市啊，总那个市长做袂好，拢是第一任，你想第二任，第二任你想啥？总统，想总统啊？这个不是你讲自己吗？好，来，我们来看一下，黄珊珊当台北市长为什么比较好？第一，没有蓝绿的问题。我跟你讲哦。国民党当市长，那的民进首长不可能有民进党的。民进党的当首长，他的首长不可能有国民党的。只有像柯文哲这样的人，他的一级首长从新党到民进党都有。我跟你讲哦，这也是我就明白跟你讲，2024为什么要选柯文哲当总统，才能够打破台湾蓝绿这种恶斗的问题啊，台湾才能够重新成为一个合作的国家，不是分裂的国家，这才是重点嘛。黄珊珊是有准备的，他来当台北市长，没有所谓的衔接的问题，马上无缝接轨，快到了、哦。我明白跟你讲，蒋万安有柯文哲聪明吗？蒋万安有柯文哲身体好吗？蒋万安有柯文哲这种强大的意志力吗？快到、哦，因为我自己当台北市长的见面。那一代最代表起就要有办法掌握市政，不然你讲三年后的代志了啦。黄珊珊每天7:30准时上班，他也没有迟到过。美工业那国干部的干出来迟到乱七八糟没有，所以这个人是有很强的 discipline。他有 credit 的。阿哥讲的哦，柯文哲有的优点他都有，柯文哲有的缺点他没有。好，那么柯文哲啊、哦。那么，连焕啊，所以以公啊，选柯文哲，台湾才成为一个合作的国家，不会是分裂的国家。双一大概都没分裂啊，我很难回答双一是没有分裂，但是我可以回答柯文哲一件事、哦、如果说当台北市长的条件是每天上班很准时的话，全台湾有很多人都可以当市长，因为很多上班族每天上班都很准时。再来。他讲说他选他不会分裂，是因为他举了一个例子，说一奏起定为时尊哈，也定义讲也局处定为来的，有行动有民进党有国民党哎、但是柯文哲你每次事情都喜欢讲一半哦，这一点你是坏习惯。他讲的是前四年，那我们来看现在台北市政府的内阁，自从民众党成立之后，有多少局处首长是民众党的党籍？杨网军的那一些，对，刚好都是。好，你占的比例，如果说我们依照政党，因为我相信一个政党的人才绝对跟他的人数的多寡是成正相关的。民众党才多少个党员啊？照这个四超猫算出来，有缴党费的党员才几千人哎、欸，结果你可以搞出这么多，我没记错应该是四个局处首长了。有在台北市的局处首长里面占了四个是民众党。你民众党都比国民党比民进党更高，人家这两个党都是经营了几十年才培养出一些政务官，结果你才成立两年就有四个局长。柯文哲，你不要告诉我你用的都是人才，你根本，我跟你讲，如果让你当总统的话，台湾会变成什么样子？很简单，民众党现在干的事，柯文哲现在干的事，就在台北市干的事情，把它放大到整个中央去，到时候整个国营事业全部是民众党的抽佣，要么金主，要么就是仇庸，然后内阁部会首长也都是民众党的，然后网军呢，以后是用国家的力量在养网军。更重要的是，以后我们会有一个总统，就刚刚为啥了欧北共，而这个欧北共不是我们在那边讲讲就算了哦，我们可能要面临战争哦，可能要面临国际关系的破坏哦，可能要面临我们会被其他的国家看不起哦，到时候那个问题不是现在这么小的啦。好，那这是美丽岛电子报的这个民调哦。谁最适合担任下一届总统？赖清德33%，侯友宜19.8%，柯文哲17.9%，陈建仁9.2%，朱立伦3.3%。希望谁担任下一届的总统？啊，这是第一个组合，叫第一名是赖清德41.5%，第二名侯友宜28%，第三名柯文哲19.6%。那如果另外一个组合是换成国民党换成朱立伦，赖清德48.8%，柯文哲30.5%，朱立伦7.4%。好，来，那我想请教一下这个范老师，你安哪看？唐朝的黄珊珊如果接班是无缝接轨啊、哦，这怎么没有衔接？我不需要讲啊，柯文哲，你是全台湾所有县市最后一名呢。你这个，我相信黄珊珊听了这句话，背脊发凉啊。我也要变成全国最后一名哦。情何以堪呐、啊？所以我觉得柯文哲说，哦，选我当总统最好，是合作的国家。不是分裂的国家，那我也必须要讲哦，你的两岸一家亲，是不是你当总统之后，两岸不是分裂，
是合作，是不是分裂的国家呢？嗯嗯，变成统一了吗？是，你讲这个东西，对岸听得会很爽啦。嗯嗯，所以我真的觉得柯文哲，你现在你说我们不分蓝绿，那你刚才说不分台湾跟中国好了。就你这样讲是不是更进一步了？所以我觉得柯文哲他今天还有这个，他现在为止他已经在为他的2024年的总统开始在这加倍更小。第一任拢在想第二任，第二任拢在想总统，我干嘛第一任就在想总统？是啊，我补充一下啊，他刚才说啊，选他这个，我不晓得到底选他国家会不会分裂，但是人民应该会先精神分裂。嗯，我们知道柯文哲过去跟民进党好合作啊，2014选上了市长。他自己说最早说自己是墨绿，然后后来整个意识形态或者是整个态度立场又有改变，所以我看他在不断的在犹疑，我认为啦，他是政治的投机分子，所以说坦白讲，他说啊，这个选他就没有什么蓝绿问题，蓝绿有时候某种表达是一种价值，我认同或原则嘛，现在我们要问就是说啊，你或者是你代表的民众党，你的价值认同或理想是什么？我们看不到啊，更不用讲都要共了呀，在你治理之下，台北市成绩这么差。没有一个亮点的建设等等，那你这样怎么好意思说啊？继续来选我呢？所以再更不用讲，最近我们看到这个什么台北市政府很多行政不中立的例子，包含黄珊珊市长啊等等。你过去告诉我们进步价值，现在每一个都在退后。坦白讲，真的是脸皮有够厚，才有办法说出2024选总统他是最好的选择。这个我想人民是没有办法认同跟接受的。那么今天呢、这个。疫情指挥中心说啊，从今天开始有重大政策，陈时中才会主持记者会。那么现在的记者会每一周啊，这个每一天大概由发言人庄仁祥主持记者会。知道陈总选北市吗？被问到北市人选是不是属于陈时中，总统笑而不答。26号药师公会活动，总统蔡英文、桃园市长郑文灿等人都到了，但和医界最密切的活动，卫福部长陈时中却缺席了。陈部长有跟我私下有过电话，因为确诊的关系是自主管理最后一天。如果昨天他到药师公会这个研游会，大家会用放大镜来看这个问题。透露陈时中谨慎，就是要避免还没正式出战就被人掌握把柄。和陈时中有超过20年交情，药师公会理事长黄金顺更说，两人私下怎么可能没聊到选举？跟我聊到的部分包括整个台北市的市政，他对他太太的意见是相当的尊重，他太太现在有所肯让他愿意来参选台北市市长。陈时中参战北市有谱，因为最重要的人已经点头。随着疫情稳定，指挥中心宣布他不再固定出席记者会，民进党基层也持续备战当中。不论是 LINE 还是脸书，陈时中的后援会都已经成立，成员超过2000人，还在持续增加。传说因系帮陈时中物色的竞选办公室就位在长安东路一段上，交通便利，而刚好小英教育基金会就在同一栋大楼里。传出征召陈时中选北市的时间点可能落在7月17号左右，刚好是民进党全代会负责选战规划的，正是因系操盘手洪耀福。目前陈时中一切还是在做好防疫。台北市长选举，陈时中渴望披挂上阵，空下来的指挥官谁来接？前副总统陈建仁呼声高。从陈时中淡出疫情记者会到陈建仁频繁谈疫情，看得出民进党持续推进步。这个按照美丽岛电子报的这个民调，陈时中带领团队制定新冠的这个政策跟表现，蓝色是表示满意，这是细微分 63.9 满意度，到五月疫情严重的时候剩下 48.9， 那现在呢六月份又回来到 62.5， 不满意在四月份 33，五月份 47.6 几乎交叉，但是后来没有交叉。现在六月份他的这个不满意掉到 34.7， 其实等同六月份又回到四月份。那我想请教一下年晃，所以陈时中为什么现在满意度 又回来了呢？五月份那时候真的是大逆风，因为你从疫情从四月初开始嘛，然后从每天大概1000、2000、几千到破万，甚至到最多的时候已经这个8、9万，对，那现在慢慢的
第一个，它的所有的疫情的确诊数大概慢慢降低下来，这个礼拜大概平均会是三字头，下礼拜有希望进到二字头，然后接下来就慢慢会变少，当然不可能变成零了。然后再来就是说，整个防疫的政策的确在四月底到五月初的时候，它是有那么一点点遇到乱流，因为那时候疫情变化太快，它可能政策今天宣布两天后就必须要改，所以可是我觉得当你去问陈时中的民调的时候，上个月的民调那个是一种人民的情绪的展现，就他可能本身受到疫情影响，甚至说自己可能确诊，但是你在这个月在问的时候，他会看的是过去两年多来这陈时中跟这整个防疫团队整体的表现，那整体的表现其实回归到四月份，就大家觉得大致上还是肯定陈时中跟他防疫团队在这两年多来大家整体的防疫表现大致上肯定是好的，而且我觉得陈时中这个时候宣布不要每天主持疫情记者会，这是好事。因为其实他在确诊那段时间，我们发现罗富在主持的时候，记者会开足紧的，那十几分钟就结束了。陈时中主持的时候，会常常会落入一个变成一个好像政论节目一样，就大家都要问他政治议题啊，柯文哲讲你怎么样，侯友宜又讲怎么样，他要回嘛。可是罗富或庄仁祥在主持的时候，相对就比较没什么在问，疫情就回归专业。那什么时候陈时中可以离开去选台北市？应该快了吧？快的是多少？陈时中是讲说，如果诶护卫火车伊都上车嘛，但是我的看法是，即马火车停了下的等伊，所以一定是诶护卫上车。哦，因为我给大家一个时间点，民进党七月十七号开全代会，对，那应该是在那个时间的前后，大概就会宣布了。义福兄，这你的判断呢？差不多也是那个时候，七月中。所以你看现在在讨论。那一个传染病是不是要降级，或是指挥中心是不是要降级嘛？对啊，那你指挥中心如果降级，指挥官另行另派也可以啦，又可以不一定要陈时中了嘛。最近的一些说法，包括陈时中现阶段不出来，当然一是避开政治性议题啦，指挥中心避开政治性议题。当然这就是民进党会选举嘛，先避开政治问题。那我请教你，因为赵少康今天说现在 投票的话，蒋万安一定赢，至少领先15%。我讲嘛，起码倒了哈。他哪来的信心？起码倒蒋万安，我今年赢超过50万票了。其实这句话，这句话有不会没有发生的事情，我们怎么去估啊？这句话有什么好讨论的？就是这没有抓到。如果是这样，蒋万安应该是50%嘞哈。他就是句废话嘛，对不对？因为就不是明天投票，是11月26号投票嘛。那我们不要纠结，如果是去年投的话，应该会赢100万。我们不要纠结一句废话嘛。我问你啊，陈时中如果出来选，以我的胜算。胜算哦，我个人一直认为了，就是蒋万安跟陈时中之争、啊、我一直不认为黄珊珊是可以有当选的几率有多高了，那一个问题就是黄珊珊跟蒋万安之间的拉扯，蓝营的票拉扯，决定谁当选。我所谓的决定谁当选，不是说决定蒋万安当选，是他们两个人拉扯之后决定是蒋万安还是陈时中当选。我觉得会变成这个局势。那换言之，就是年底弃保发生的那一个的程度，说不会发生，我绝不相信。说会100%发生，我也不相信。他只是零在100里面，他会落在哪一个点上面？黄珊珊会决定。黄珊珊会拿几趴？黄珊珊会拿几趴、哦？我觉得了不起2×8，2×8已经很高了。2×8，2×8，蒋万安落选了啦。未必，未必，未必。我说实在话，真的未必。因为你2×8还剩下7×2的选票。对，7×2的选票里面要去争夺的话，那还真不一定哦。啊，你觉得陈时中可以拿几趴？陈时中很难说、欸、坦白说，陈时中是我看过候选人里面去真的是很难抓的一个人，因为他的那个起伏度是真的太大，真的太大。而且今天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哦，就陈时中的性格，
其实是蛮适合下去跟人家搏闹啊，那边搏闹的，那现在因为待在指挥中心里面，他没有办法去做这个事，等到他真的进入选举的时候，下去搏闹怎么样的时候，他又会另外一回事，所以我觉得陈时中是一个很难抓的。黄珊珊，你估那么高哦？黄珊珊只要超过两成，我觉得最高二十八。黄珊珊如果超过两成，我觉得陈时中应该就胜选。不会不会，不一定。对，那就剩下八成。我觉得不太可能。我觉得黄珊珊最高最高就两成八，不会像大家所说的拿到三成以上。他两成陈时这么。